现在国人很关心哦，我们的第24例，所以院长能不能至少告诉国人到底在哪一个县市，或甚至哪一个行政区域，而不是现在很多的讯息非常多。真的会安心吗？现在国人很关心哦，我们的第24例，大家都知道是北部地区一名61岁的妇人，但是很多资讯并不透明，也讲得非常模糊，所以院长能不能至少告诉国人到底在哪一个县市，或甚至哪一个行政区域？因为包括我身为台北市的立委，我选区的民众这几天都非常担心会不会是在我们的选区，但是因为当政府你这些相关的资讯刻意不愿意公开透明的话，或是不愿意多一些资讯透露让民众了解，造成地方政府在防疫上面没办法积极的去执行，赶快进行消毒，民众如果知道相关讯息也可以做好自我管理。我想这些行政院是不是能够呼应民众的这些心声，至少透露相关的讯息？我不是说要求他透露地址，在不违反各自相关隐私的情形，也不违反机密，至少能够让地方政府在第一线执行防疫工作，民众做好自我管理。因为大家认为如果隐瞒只会造成民众更大的恐慌。跟委员报告，地方政府都一定会知道，好，所有的医疗至少要让国人也知道，对，民众有知的权利，地方政府都知道，好，卫生局是跟我们一起启动相关的医疗，这是第一点。那第二个，我们的态度很清楚，我们能够掌握到特定的对象我们不公布，我们不能够掌握特定的对象我们公布。就像钻石公主号从基隆上船，我们没有办法知道那些足迹的轨道很清楚，所以我们就用细胞的简讯把所有他们可能到过的位置全部都一次把它公布开来。所以相关的个案，因为我们掌握它的相关的医疗，所以这是没有必要的公布。部长，我知道从你们专业判断的角度，但是应该至少在哪一个县市或是哪一个行政区让民众公布了以后，而不是现在很多的讯息非常模糊，真的会安心吗？至少让